好，我刚才发现一颗可以从 mid 丢到 connector 的 smoke， 它是这样丢的。完全看不到。那这颗要对的话比较特别一点，要先看我的 VIEWMODEL， 就是68，然后 x 2.5 y 0 z 是负2.0。然后在对的时候呢，我是把你们看到这边这个位置，你要不要继续想？这边有一条小小橘色的线，这个点对到烟雾弹上面，你可以看到烟雾弹的下缘有一条橘色的线，把它对在这个旁边，就是我现在准备放这个位置，这个位置，这样对着，对到之后，啊靠背会掉，对一次。啊，有了，这个就有了，就是这样。再一次，我用那个橘色的线去瞄它下缘的那个点，因为这棵橄榄树会动，所以瞄这个是不准的。